新春过年期间，总少不了到庙里拜拜求平安。但是如果来到大甲镇澜宫拜拜的话，可就千万不要错过庙旁边的周边美食哦，像是传承半世纪的古早味粉肠 ，Q 弹的口感搭配咸香的独门酱料，让人一吃就上瘾。还有坚持选用大甲芋头手工制作的芋圆汤，这些都是让在地人和游客流连忘返的好味道。紧接着吃完庙口美食之后，还可以到外埔的一家蒸车观光工厂，亲手 DIY 体验蝶谷巴特，好吃好玩全都包办，也为新的一年储备满满的活力。猴年猴赛雷，新春求好运，但不少人会来到大甲镇澜宫拜拜祈福，那拜完之后知道要吃什么吗？跟着我们就对了。四份的小的，中央辣吗？煎台上油锅滋滋作响，工作人员不断拿起锅铲翻搅。这可是大甲地区传承半世纪，在地人从小吃到大的古早味粉肠。Q 弹的口感加上咸香的独门酱料，再配上一口香肠，独特滋味也让不少人士一吃就上瘾。就拜完了，第一站就是吃的就是这一站啊 ，QQ 的，对，很有弹性，很有嚼劲，对，只有大甲有，外地都吃不到。来还愿，对，就顺便来吃。上次来的时候也有顺便吃，然后吃起来还不错。它里面有粉啊，还有瘦肉，嘿，啊，外面小肠 ，QQ 的啊，有大甲的味道，嘿，啊，卖大家囡仔、大甲小孩回来，大甲都会想来吃吃看这样。庙口人气小吃还有这一道，切成块状的芋头，用糖水熬煮，松软绵密，加上带颗粒的红豆泥，还有手工芋圆与粉圆的古早味，甜而不腻的综合芋圆汤，也同样虏获在地人和游客的芳心。芋头很好吃，很香。然后芋圆很 Q， 然后红豆很有味道。我们这芋圆哦，是顺大家芋去落手工来做的，所以讲真特殊，真香真 Q， 很好吃。到地的大甲小吃，现在带你来到手作体验馆，发挥创意制作属于自己的可爱包包哦。跟着工作人员的指导，小心翼翼地把图片一一裁剪下来后，就能发挥想象力，把每个图片拼贴到拼布包上。经过上胶烘干后，一个个造型精美的蝶谷巴特包就要大功告成了。这间位在外埔的一家真车观光工厂，特别推出 DIY 的手作课程，要让大小朋友们一起激荡创意。现在做那个就是零钱包的那个拼贴这样子。因为很少时间就是可以就是自己手做零钱包，对啊，然后而且又可以找到说自己喜欢的画色。因为我平常就喜欢带他来这种 DIY 的那种，比方说生活工厂类的啊，觉得说如果让小朋友有不一样的生活经验的话，其实对他是有帮助的啊。我们馆内的包包哈，有一两百种，都可以提供给游客来尽情的来玩创意。也是希望，各位游客如果有过来的话，可以挑选自己所喜欢的，跟自己的 idea 啊，自己的艺术天分来发想，把你们的创意给带回家。春节期间求好运，吃美食还能体验 DIY， 好吃好玩全都包办，相信能够为新的一年储备满满活力。记者陈柏翰、李云轩台中采访报道。